在时间，多少故事时过境迁，忘不掉是你的眉眼。痴人万千，多少故人还能相见，心底仍有温暖蔓延。且道人世别离，几许漂泊，寻寻又觅觅，何年何月能遇见你？整日心事难受，随风漂流，饮一壶浊酒，独听一夜相思的愁。只想看你红颜笑，是非名利从此了。前世悠悠，我等你回头。远处清风明月，捎去了誓言，良辰美姐姐，啊，转眼间，我妹妹都到了可以嫁人的年纪了。时间真的过得好快。我觉得我吃亏了，我都没有看到你出嫁。等这场婚礼办完了，你和姐夫必须再补办一场婚礼。好好好。姐姐，你手上的恶念真的没事吗？不是都说了吗，细雨阁都散了，当然没事了，就是看着还有点吓人，可能过段时间就消了吧。真的吗？嗯，那就好。等你嫁了人，姐姐也可以安心离去了。云裳，在这儿啊，我找了你好久，你快跟我来，我给你准备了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？我还得筹备我妹妹的婚礼呢。他们的婚礼又不是我们的，况且府里还有这么多下人呢。走。哎，府里有这么多人，让他们操心去。走。哎，小心。来，你坐好。哎，你小心点。嘘。怎么样？这是只属于你一个人的烟花，喜欢，太喜欢了。还有呢？
这簪子可大有来头，我把它取名为云鸾簪。云鸾簪。云裳无鸾，相爱不离，今生来世不与君绝。云裳，你真美。海棠微落，梨花鲜血，轻叹此离别，水空流尽了几多愁。阴差阳错的结局，如寒风骤雨，
转身如魂的眼睛怎能说得清，浓水不消那残酒，归梦绕青楼，相思只在豆蔻梢头。东篱把酒黄昏后，又暗香依旧，才下眉消愁，独饮樽酒一西楼，望月似帘钩，彩霞眉头又上心头，长风绕起魂一段，空有梦相守，去年今日别君愁，去年今日别君愁。